根据美国国务院，中国已于2024年8月28日正式停止其国际收养计划。你能否证实这一情况？中国政府调整了跨国收养政策，今后除外国人来华收养3代以内旁系同辈血亲的子女和继子女外，不再向国外送养儿童。这符合相关国际公约的精神。我们对有关国家政府、收养家庭希望收养中国儿童的愿望和爱心表示感谢。上周，也就是9月5号，中国的外交部新闻发言人毛宁正式宣布，从今年的8月底中国将正式停止跨国收养。那么他只留了一个口子就是说国外的这些公民在中国境内有3代血亲的范围内的孩子如果符合收养标准的话，可以继续收养。那意味着多数就是你华裔嘛，到国外你加入外国的这种国籍了，国内还有亲属可以收养的话，这可以收养。除此之外，跟中国没有血缘关系的外国人呢，今后将在中国再也没有办法领养孩子了。这个政策一出来立刻对某一个群体中间影响非常大。哪个群体呢？就是那些正在中国办理跨国收养的那些海外的家庭。大家都知道中国的这种跨国收养手续还是非常繁琐的它一般来说呢，你要在中国有一个叫儿童福利和收养中心去申请，要把你自己的条件报给他们。那么他要对你的资格进行审核，比如说你家庭的收入夫妻的状况或者你社会地位你跨国收养嘛，他不能要求这个孩子被一个经济条件各个方面条件比较差的家庭收养。所以你审核通过之后呢，他就开始给你进行跨国配对，就你提出来想要收养什么样的孩子，这个儿童收养中心就在全国的福利院里去帮你找到之后认可了，那就先进行一种情感培养。所谓情感培养呢，有的是国外的夫妇到中国来，先跟这孩子见一面，建立最基本的感情；有的不来，但不管怎么样呢，要求这个孩子跟这个海外的这将来想要领养的父母呢，要定期进行视频，要让孩子先认识你嘛，培养最基本的感情嘛。这个过程一般来说要持续1-2年。那么所有的这个东西做完之后，这海外的父母再到中国来办理最后的领养手续，把孩子领走。所以整个这个过程一般来说一个海外的家庭花费的金钱要几万美金，然后呢就是这个时间平均要3年左右。所以现在正在办理中国跨国抚养的海外家庭，据说有几百个，甚至可能有可能更多因为按照民政部的标准，我们国家现在每年跨国收养的海外家庭呢，平均在2000多人。那你想想，你正在办理的这个家庭，可能大概有几千个这样的家庭一夜之间这个制度突然叫停，那么所有的这些家庭就都不能再领养孩子了。对于很多这些海外正在中国准备领养的这些家庭来说，很多人就觉得不能接受。为什么呢？首先是他们的钱已经花出去了，该花的钱都花了，更重要的是很多这个准父母跟自己的孩子之间已经建立了比较紧密的感情联系，甚至很多海外家庭就说，我们已经给孩子准备好了自己的房间，买了那些生活用品，就等着这个孩子到美国跟他们团聚呢。结果现在一纸命令出台之后，这所有的没有正式办理最后领养手续的所有的海外领养的这些活动就全部终止了。有人说这个制度实际上已经有一个中转，就是缓冲期了，就是疫情期间中国的这个海外领养的家庭的数字已经降到了每年几百。但在我看来这个政策不太像是一个有缓冲期的这么一个政策因为在中国的儿童领养和福利中心的网站上，我看了一下就这个中心是专门负责海外家庭向中国申请领养孩子的这一个服务机构。但是就在这个机构的网站上竟然没有这条政策，各大新闻网站你都能看得到，但是这个中心还有点懵，因为意味着这个制度出台之后，这个中心以后的这个使命也就结束了。但是你想想，这个中心我看了一下，他自己都没有公布这样的一个政策吗？由此可见，这个制度的出台实际上还是比较突然的，至少它这个制度的最直接的执行机构，他们自己都没有一个所谓的政策反应器。那么我们今天就来讲一讲，就是这个海外跨国收养这个制度突然终结的话题那么说起这个海外这个跨国收养那在中国收养的都是什么样的孩子呢？一般来说就是2类
一类就是孤儿，另外一类呢就是弃儿啊。所谓孤儿，那就是没有父母的孩子。你比如说，在网上比较有名的那马盼燕的姐妹啊，这马盼燕呢是重庆的，她家里是3姐妹，她的母亲呢因为有精神疾病啊，所以发病的时候就把她父亲给杀死了。杀死之后呢，由于他是精神疾病患者嘛，他又不能承担刑事责任，就把他放了。放了之后呢，他母亲就走失了，就走出去就没人管了。那么于是这3个姐妹啊就成了孤儿，后来就被他大伯收养了。这是一种情况，你看他就是成了孤儿，就是没有父母了嘛。还比如说当年我做那个亮山孤儿、格斗孤儿的故事啊，大凉山大家都知道，那彝族聚居区啊，那个地方啊，多年以来啊就流行这种中毒贩毒。然后艾滋病啊，因为这个中毒吸毒的过程中间用的针头嘛，所以艾滋病也流行啊。所以很多家庭啊，往往是父亲就因为贩毒被枪毙了，母亲呢由于吸毒呢然后这针头感染了艾滋病，早早就死了。所以那个格斗孤儿的群体中间啊，很多家庭就是因为这种中毒贩毒艾滋病的流行，就沦落成了孤儿。所以这样的孤儿的家庭啊，在全国还是有一些的，因为中国的人口基数这么大嘛。还有一类就是弃儿，弃儿就是他明明有自己的父母，但是这个父母啊，由于各种各样的原因不要这个孩子了。那不要这个孩子的原因呢，一般来说呢，又有这么几种情况。一种情况就是因为家庭贫困，生了几个孩子养不活了，于是就把这孩子就给扔了。这种情况呢，在中国过去旧社会、古代社会那很常见，对吧？另外一种呢，就是因为这个孩子是女婴。因为大家都知道，中国实行计划生育政策，一个家庭只能生一个孩子，所以呢，这一个家庭生一个孩子的情况下，如果他生了一个女孩，那么他就再也不能生男孩了。所以有些家庭就会把这女孩给扔掉，扔掉之后呢，就说这个孩子死了，死了之后呢，他还有机会再生第2个孩子，生一个儿子嘛。所以在中国实行漫长的计划生育的政策过程中，女婴被扔掉的概率远远大于男婴。男婴当时都是贩卖呀。贩卖这个男婴就偷走之后再把孩子给卖了嘛，因为有些家庭没有这个男孩，于是买一个男孩嘛。还有一类的弃婴啊，就是这个孩子身体有残疾，就是一生下来就有疾病。那么身体有疾病之后呢，对于很多贫困家庭来说，如果给这个孩子看病的话，那么他自己无力负担这么重的医疗费用。大家都知道中国的儿童福利保障的情况那确确实实是比较低的。即便是现在国力发展了，那很多疾病仍然是没有覆盖的医保范围内。你比如说，这孩子生下来有先天性心脏病，先天性心脏病你要治疗的话，可能就要花一大笔钱，可能要花10万左右的手术费。对于很多贫困家庭来说，他负担不起。说实在的，别说心脏病了，大家都知道这个孩子有的出生婴儿有一种缺陷叫兔唇嘛，这兔唇实际上医学上叫腭裂。这个腭裂实际上现在很好治，就花个几千块钱做一个矫正手术，这孩子就可以做好了，一点都不影响孩子长大以后的这种吞咽功能。但是就是这样一个手术，很多家庭做不起。所以你看那不是有一个明星是王菲，他那个2口子不是搞了一个嫣然基金吗？就是资助这些孩子的家庭，帮助孩子来做这样的手术嘛。所以这样的孩子往往就成为了首当其冲被扔掉的对象。还有一种就不是可能是严重疾病，他就是有残疾，比如说生下来这孩子就是唐氏综合症。那么唐氏综合症这孩子呢，终其一生可能都没有办法照料自己，需要别人来照料。那么对于这个家庭来说，他可能就毁了。所以这父母就把这样的孩子就嫌弃了，就给扔掉了。所以中国每年就被扔掉的这个孩子中间呢，大概是1年有10万个左右。我当时在国内做节目的时候这个很多人就呼吁说成立这个儿童安全岛，是吧？就是安全岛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你家庭父母如果是不要这个孩子了，你就把孩子你放在一个安全岛呢，福利院就抱走了嘛。因为中国是有遗弃罪的，就是父母你养育孩子，你生下来这是你的责任，你如果不养育这孩子，你把孩子扔了，这就是遗弃罪。但是这个遗弃罪实际上这么多年来是没有严格执法的。为什么呢？因为遗弃罪其实有一个前提条件、前置条件，就是孩子本身的这个治疗费用必须由国家兜底。如果你国家不能兜底的话，你要求这个父母无条件的养育自己的孩子，那实际上很多家庭负担不起嘛。所以这个遗弃罪也没有人认真去执行。但很多其他的
这个发达国家，他们是有这样一个原则，就是一个父母如果生育了孩子，在一定的时间内，他可以无条件的、没有原因的，他放弃这个孩子的监护权，那也就是安全舱原则嘛，政府就把这个孩子给接走了。但在中国实行不了。当年我在国内的时候啊，那石家庄啊，当时啊，在全国啊开风气之间呢，就搞了一个儿童安全岛，就是说你这个不想要自己的孩子了啊，你就把孩子放到这安全岛里，因为你扔孩子的时候，这孩子不是你扔到那个野地里头，那不冻死了吗？对吧？有的扔到垃圾堆里头，那孩子那脏，那容易死掉啊。所以他就搞了一个儿童安全岛，那里头有儿童的保温箱，还有奶粉什么之类的。你去了以后，你按一下铃，那还有人过来看，把孩子接走。结果他搞完之后，搞了不到1年就关门了。为什么呢？太多了，就全国各地的人纷纷到石家庄那个地方，往这个儿童安全岛里头扔这个弃婴。扔的弃婴中间，大多数都是这个孩子有身体残疾，所以呢，石家庄的这个福利院装不下了，最后迫不得已就把这个儿童的安全岛给关闭了。所以你就知道，在中国的确有这个扔孩子的这样的一个传统。当然，也就是我刚才说的，如果要是没有国家的这样的一个福利保障制度来兜底的话，这种现象你很难杜绝。那么，有的你进到了福利院，有的进不了福利院怎么办呢？就扔到了外面去了。那么有一些民间人士啊，就来收养这些孩子。大家都知道，那兰考县多年前不是有一个女的叫袁厉害吗？这袁厉害啊，她就是做小买卖的，但她平时看到很多那种有残疾的孩子被扔掉之后啊，她就觉得可怜，就把这个孩子都收养到自己家里，一共收养了20多个孩子。收养了20多个孩子，有些孩子啊，就是残疾特别重，就每天只能躺在床上。说句心里话，我看了那新闻，我觉得那些孩子仅仅就是活着。结果后来，有一年，具体的时间我记不清了啊。结果他送他其他的孩子去上学的时候，这家里的这些孩子家里就发生了火灾。结果由于这些孩子都身体残疾，也不能跑，就在屋里被活活烧死了。一共有7个孩子丧了命。这个新闻出来之后，很多人就在声讨说这个袁厉害啊，你看你收养这些孩子，你也没有尽到监护责任。结果当时很多人就继续追究这个新闻的时候，就发现其实这背后更大的原因是什么？是由于政府的责任失当。你比如说，在袁厉害所在的兰考县啊，他们就没有福利院，也就是说，孩子如果要是真的不想要了，或者说扔到医院了，在兰考县本身这个地方是没有福利院来接收的，必须送到开封去。但是送到开封的福利院还不一定能接收，所以现实情况是，真的有很多被抛弃的孩子没有人领养，所以袁厉害实际上从某种程度上是替政府承担了他的责任。当然了，他个人在这个过程中间难免有很多照顾不周的地方，所以最后导致那么一个悲剧的发生。所以这就是中国当时这样的一种社会现象。那么从上个世纪的90年代开始呢，就是福利院里头这些孩子啊，慢慢的就有一些外国人愿意到中国来领养孩子。这中间尤其以美国人为主。Here we go. In this part, we're going to say something like we like to have a big family and we like Chinese culture. And that's why we come here to adopt a Chinese baby. And then we will promise we will not abandon her, we will not mistreat her, and we will give her good education and bright future. Very simple like this. No. Go watch the boils. Can we come in? 你好。She is a little bit shy, but just come in, come in. Come on, 来进来。来，妈妈抱你。妈妈抱抱来。Take care of her. 我
Yes. Come in. Yes. Come in. 从这个上个世纪的92年到现在啊，据说在美国啊，收养中国的孩子啊，已经超过了15万。那么从2000年开始到现在啊，就这个数字已经过了10万。那么美国人呢，很愿意到中国领养孩子啊，那于是呢，在中国就形成了这样的一个慢慢这样的一个机制啊，就是让这个海外的人领养这些中国的孩子。这里头有一个数据特别有意思啊，就是中国的弃婴中间早期啊，有85%都是身体有残疾的。那么现在，当然民政部公布的最新数据显示啊，有98%都是身体有残疾的。那么国外的这批啊领养的这个海外家庭啊，有95%领养的孩子啊都是身体有残疾的，他们不太回避这孩子本身身体有残疾。但是国内的这些进入到福利院的家庭，因为这些福利院也是尽量鼓励啊这些孩子能够被正常家庭所领养嘛。但是中国的领养家庭啊，一般来说会挑孩子，怎么挑孩子呢？第一，希望这个孩子这个身体健康；第二呢，就年龄越小越好。为什么年龄越小越好呢？就是中国的领养家庭啊，多数啊都是不希望领养这个孩子啊将来知道自己不是亲生的，所以这孩子越小呢，他就不知道嘛。你比如说，你1岁啊以下的孩子被领养了，他长大之后他不知道自己的这是被领养的。所以中国的家庭往往是这么2个条件，这就导致了大量的残疾的孩子在福利院实际上是没有办法被领养的，就在福利院里头长大。但是我们都知道，在福利院长大的孩子，由于没有一个永久家庭，所以他实际上是在一个永久家庭缺失的环境下长大的。在这种情况下，有海外家庭愿意领养嘛？所以啊，从上个世纪90年代开始呢，有陆陆续续有不少海外家庭到中国来领养孩子。到2005年的时候啊，中国还签署了一个公约，叫《海外领养儿童的这么一个公约》。这个公约里头啊，实际上有2个原则。第一个原则呢，就是所有的这个签约国啊，有义务尽可能让孩子啊，让自己的原生国进行照顾，因为原生国照顾最符合儿童的利益。他这里头也讲了，每一个儿童啊，都应该在一个幸福慈爱的环境中间长大。但是如果你的这个所在国不能提供一个永久家庭供这个孩子成长的话，那么呢，在以儿童利益为核心的情况下，可以把它放到海外的家庭去进行领养。这是当时这个就是跨国领养的这个儿童权利公约，中国签署了。签署了之后呢，那中国这个跨国领养的数字就开始变大了啊！就那一年，跨国领养的数字达到了12000人，那这个数字是相当大的啊！一年12000人呐。那么这里头呢，跨国领养中间大部分都去了美国、欧洲啊，也包括北美这样的家庭啊。大家都知道，瑞典有个首相吗？他有3个孩子都是来自于中国领养的。第一个孩子呢是2000年领养的，在上海一个郊区领养的。后来呢，在2004年的时候，又领养了一对贫困家庭的双胞胎，啊，3个女孩都是从中国家庭领养的。现在这3个孩子都已经长大成人了啊，而且呢，也在欧洲那个地方传为美谈，就是3个这个孩子跟他们共同成长啊。那么在美国和加拿大领养的数字呢，这个就更多了啊。美国的跨国领养中间，每全部1/3的领养家庭来自于中国，那这个数字是相当大的。那么这个领养家庭呢，在美国和加拿大成长过程中间，也涌现了很多很不错的这样的一个故事啊。你比如说，大家都知道加拿大那有个这个游泳队的玛格丽特，是吧？那他现在已经参加世锦赛了，他就是当时中国的一个9江的弃婴，结果被这加拿大的家庭给领养之后啊，他的父母是一个自律性非常强的家庭，从小就培养孩子的各种爱好。这个小女孩她还有一个来自于中国领养的妹妹啊，她呢就喜欢游泳，被她父亲给开发出来了。后来12岁的时候就在加拿大参加了全国比赛，最后呢成绩非常好，现在已经进入到了加拿大的国家队，参加了奥运会。Here they come. There's the touch. He gets gold. Gold for Canada. Maggie McNeil in 55:59. Does that change anything in your life when you become an Olympic champion? It does, but I think I've really tried to not let it affect me too much. I mean, I was just signing autographs with kids, so I want to be that role model for them, and I hope I'm inspiring them, but I also want to stay close to my roots, and I mean, I was raised to be pretty humble, and just, I love going back home and seeing friends and family, so trying not to let my swimming kind of impact those relationships. 那么美国不是还有一个这个
这个体操运动员，那体操运动员好像叫赫德吧，他也是来自于中国的这样的一个家庭啊，叫入选了美国体操队。那么这些都是跨国领养中间啊非常温馨的故事啊。但是啊，客观来讲啊，这些跨国领养的家庭啊，虽然说他到了美国之后啊，也有非常好的这种物质条件，但实际上他们也有一些身份认同问题。大家都知道，美国有一个纪录片的导演啊，他拍过一个纪录片，名字就叫《中间地带》。这个中间地带就拍摄了4个被美国领养的中国的这些弃婴。这些孩子一开始啊都是女孩啊，都在美国的家庭里头幸福的长大。等到青春期的时候啊，他就会发现自己跟其他人不太一样，所以有些同学就提醒，你看你是黄种人，对吧？他就说，我是来自于中国。所以这些女孩子啊，在这样的一个青春期的时候，她就常常会问，她说我为什么来到美国这个国家呢？我为什么来到这个家庭呢？ I don't think it makes me Chinese American. Definitely doesn't make me American. It doesn't make me absolutely Chinese. So I guess I'm kind of confused about my identity. I think I'm always searching for a way to compensate for the fact that I'm a girl and that I was probably poor and that for some reason maybe I wasn't good enough. And I think in my learning I always try to be the best that I can to compensate for that, that initial abandonment or initial rejection. Even if I was really placed, I can't get rid of that small thought that maybe I was abandoned. 所以啊，他们跟他们自己的父母啊都有一些沟通，也有一些困惑。这中间我看有2个女孩还到中国进行了寻根之旅，寻找她自己的亲生父母。见到亲生父母那一刻啊，我说句心里话，现在年纪大了，看这种场景啊，总是有点控制不住。母亲呐，见到自己的孩子。嗨，你好，欢迎到我们家来啊！谢谢，谢谢啊，晚上。你跟着小鱼听不懂，不要讲什么。She said her language cannot be understood by Haley. 知道叫妈妈。Yeah. I'm not getting it.这是爸爸，爸爸我知道是爸爸，这是爸爸，对呀，爸爸，这是妈妈。那个女孩啊，本身呢自己还挺淡定的啊，因为那个中国的父母啊，跟她可能也没有什么太多的感情，没有经历过嘛。但是那母亲、父亲呢就控制不住了，当时就说家庭比较困难啊，然后呢就把他们给遗弃了，觉得对不起这个孩子啊。所以啊，就是这些跨国领养的家庭，实际上面临的这样的一种这种认同的这种困惑呢，也是客观存在的。所以那个跨国领养儿童公约里头就讲到了嘛，实际上如果你在你这个原住国找不到合适的领养家庭的时候，你才可以去安排海外领养。那接下来我们就说了，那中国现在为什么要取消这样的政策啊？有人来讲说中国为什么取消这个政策呢？说中国现在啊人口危机了，每年你看这人口啊断崖式下跌啊，是不是啊？过去1500万，现在已经跌破1000万，变成900万了，是吧？就不能再让外国人领养了。我觉得这个猜测啊，可能是没有太大的依据。你根据民政部公布的这个数据啊，从2014年到2018年，所有跨国领养在中国的领养的孩子，一共只有12000人左右。这12000人，你平均到5年，每年也不就2000人出头嘛，2400人左右啊。这2400人，对于整个中国的这个生育人口的这个基数比较起来啊，那其实可以忽略不计。
所以你要说中国政府是出于这样的一个考虑，我觉得这个政策好像是理由不是特别充分。那么更有可能是什么理由呢？我个人觉得，就是那些被弃养的中国孩子他到了美国之后还能参加奥运会，还能得奥运冠军，还能参加国家队的比赛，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很大的刺激。为什么呢？你想想，这些弃婴如果在中国的福利院长大，他们有可能参加奥运会吗？他们有可能获得那么好的人生发展吗？我想问一句的是，中国哪一个著名的运动员是在中国的福利院长大的？哪一个著名的企业家是在福利院长大的？哪一个著名的比如说科学家是在福利院长大的？没有啊。但是你想想，这些被中国抛弃的孩子离开了中国，到了美国，到了加拿大，他就成长得这么好，原本残缺的生命，结果在那个地方长成了参天大树有着如此华彩光彩照人的人生。那这意味着什么？这意味着中国比照起来，你对这一部分孩子的关照远远不够。当时冬奥会在中国召开的时候，那有一个美国的运动员到中国参加比赛，就是那个弃儿当时中国的宣传部门就给这个所有的互联网部门发信息说不许宣传这个人他是来自于中国的弃儿，中国的这个跨国领养的家庭，不许宣传，不许说，知道吗？为什么？说了之后，大家网民自然会比较，说你看到了吗？这些被中国抛弃的孩子，结果到了美国成为了美国人，然后到了中国参加奥运会还拿了奖牌，那这不是耻辱吗？所以在我看来，其实中国觉得这个面子过不去，这些被跨国领养的孩子被弄到了美国这些发达国家之后，生活的这么好，长得如此灿烂，这个对于很多当权者来说，这个不能接受，把他们留在国内，留在国内之后就放在福利院，哪怕没有人领养，哪怕他们就整个人生就变得就是非常普通，甚至非常悲惨，那总是没有参照系了嘛。你再也不能证明我们中国在这方面做得不好了嘛。我觉得这个是一个最大的原因。说句心里话我个人觉得，如果中国政府认为他们现在已经可以把所有的孩子在原住国已经找到合适的家庭可以领养的话，那我觉得这个政策停止也没问题。民政部说了，现在国内有很多家庭领养的过程中，有95%的家庭对那种有轻度障碍、轻度残疾的孩子领养也不排斥了但是我们想说的是，如果以儿童的利益为核心去考察这件事情，那么我们看到的是，这些孩子是不是到了国外去生活，比在国内领养可能生活的还要好呢？因为我们所有儿童政策的制定有一个铁定的原则，都必须以儿童的利益为核心。就是我们制定这个政策的目的本身是如何能够让孩子生活得更好。如果这些孩子能够跨国抚养过程中间也可以赢得更好的人生，那你凭什么要禁止它？凭什么要废止？如果你要是在国内，你都可以让他们获得跟美国那些领养家庭同样的人生的话，那我觉得你禁止没问题嘛。但是现在有吗？我觉得远远没到。就像我刚才问的是，中国哪一个奥运冠军是那些被抛弃的孩子在福利院长大的，或者是被领养长大的？哪一个科学家是在这种被抛弃的家庭中间长大的？我们看到的是什么？看到的是马盼燕，他被他的自己的伯父收养了之后，结果被卖成了童养媳。我们看到了那么多，即便是被领养的家庭里头，在这个家庭里头也备受歧视。我们看到了那些连领养家庭都进不去，就在福利院长大的，完全没有原生家庭的这样的一个社会群体。我们看到的是像袁立汉收养了自己的孩子，结果的孩子呢就苟活在自己的那样的一个环境里，因为一场事故被活活烧死。我不否认中国现在这些被领养的儿童的状况有所改善，但我想说的是，它跟那些海外被领养的家庭的那些生活状况相比起来还差得太远。在这种情况下，在我看来，一刀切的禁止海外领养这个政策，实际上是不对的，至少对那些孩子来说是不负责任的。好了，我今天就讲到这里，谢谢大家。I remember
The day before my adoption day, my mom came to visit me, and I remember her coming up to me and saying, "Xiaofang, I'm your mom." And I looked at her, sort of examined her face and said, "Mama," and hugged her. Where you came from? I came from China. Me too. I would want to go back to see the orphanage, but I'm not very sure I'd want to see my birth mother. There's a possibility it'd be quite interesting. If I had the preference, I probably wouldn't meet her, but I'd like to go back anyway, just to see what it's like over there. Here they come. There's the touch. He gets gold. Gold for Canada. Maggie McNeil in 55:59. What is this? Ballet bar. Ballet bar? Yeah. Can you show me? Can you show me some ballet? Let's see. Wow. And I think in my learning, I always try to be the best that I can to compensate for that, like that initial abandonment or initial rejection. Even if I was really placed, I can't get rid of that small thought that maybe I was abandoned.